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韩。经常有粉丝朋友问我说，我的车开起来底盘下面有一响，是哪里坏了？那因为底盘下面有非常多的零部件，所以没办法准确给大家说是哪里坏了。所以今天就给大家讲一讲这个底盘下面这些部件坏了以后，它们都会发出哪些响声，供大家参考一下。今天给大家说一说咱们最常见的这种麦弗逊式的前悬架。这种前悬架用的最多，基本上20万块钱之内的车都是这种前悬架。咱们先看一下，这个就是我们前悬架的平衡杆，它的作用呢就是稳定车身，不让车身呢两边晃动的太厉害。那平衡杆上呢有2根这种小拉杆，就是这个东西，它呢是咱们所有的车上最先坏的底盘件。这个东西呢，它经常工作的状态或者它工作的频率非常高，所以说它的球头呢非常容易松旷。如果这种东西坏掉以后，咱们的车身两边晃动的时候呢，就会听见嘎噔嘎噔的响声，那基本呢就可以断定是这个平衡杆的小拉杆坏掉。第二个容易出问题的就是这个东西，下支臂，我们也叫下控制臂，它主要的作用就是固定车轮承受车轮的横向的力和纵向的力，所以说这个东西它的受力非常的大。那这下支臂上有一个球头，还有2个胶套，这个地方一个胶套还有这个地方一个胶套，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它固定轮胎的球头。这个球头呢，它是会360度的这样旋转这个球头如果它时间一久呢，就里面的黄油或者是胶套烂掉以后，里面的润滑油干掉，它就会磨损。磨损完以后呢，我们打方向的时候它就能听见嘎吱嘎吱的响声。如果是颠簸路面呢，也能听见咯噔咯噔的响声。但是呢，它和车身左右摇晃响的频率是不一样的。还有就是里面这种胶套，大家看一下，这个胶套如果一旦坏掉的话，我们踩刹车的时候特别是低速踩刹车的时候能感觉到这个轮胎它会有很大的框亮。这个时候呢，咱们就要检查一下这个下支臂这个胶套是不是有问题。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我们正常行驶的时候方向正常，一踩刹车呢方向就会跑偏。如果急踩刹车方向偏的更严重，那基本就可以断定就是这个下支臂的里面这个2个胶套有问题。再和朋友们交代一下，很多车这个下支臂总成是非常贵的，但是很多车的胶套是可以单独换的。像这个车呢，它的胶套其实就是压力机压上去的，只要有卖咱们就可以单独换这个胶套。还有前面这个球头，如果一部分车像德系车还有丰田车，很多这个球头前面呢都有螺丝，其实这个球头呢也是可以单独换的，这样呢费用就会节省很多。因为这个下支臂的本体只要不发生碰撞呢，它是永远不会坏的。第3个容易出问题的地方就是这个方向机的内拉杆和外拉杆的球头这个外拉杆的球头如果晃动以后，或者内拉杆的球头晃动以后，咱们跑起来会感觉到这个车的方向呢明显有松旷的亮，会感觉我们的方向有点发飘，它的转向呢不是太精准，或者是我们方向盘的间隙变大，就有可能是这个外球头晃动，或者是内球头晃动。第4个容易出问题的地方就是这个减震器。一般减震器只要不漏油，它的问题是不大的。如果漏油不严重的话，它的问题也不大。如果是漏油时间比较久，里面的油漏完以后呢，这个减震器呢就会发出咕咚咕咚的响声，而且和咱们车身震动的频率呢是一样的。那第5个地方就是咱们的稳定杆的胶套，就是这个东西这个东西如果时间久以后呢，它也会磨损。磨损以后它就会发出响声。这个是橡胶的，我给大家拿一个看一下。朋友们可以看这个就是稳定杆的胶套，它就是这样装在车上的。这个胶套有一个开口，直接卡住这个稳定杆，起一个缓冲的作用。时间一久这种橡胶东西呢，它中间就会出现磨损，孔变大以后，它就会和这个稳定杆中间产生间隙。我们过不平路段的时候呢，这个稳定杆会上下跳动，它就会碰撞它这个胶套发出响声。特别是一些日系车，这个东西一般10几万公里非常容易坏。所以说这个底盘下面如果是首先出现这种咯噔咯噔的响声呢，这个胶套还有这个稳定杆的小拉杆呢，首先要看一看，这个故障率非常高。第6点就是这个半轴的球笼，这个东西咱们前期视频说过，只要这个上面的防尘套不出现漏油，球笼一般是不会坏的。如果这个东西坏掉，咱们低速转弯的时候，这个呢底盘下面会发出嘎啦嘎啦的响声，很多都是外球笼的问题。如果内球笼有问题呢，
咱们可能跑高速的时候啊，超过80迈或者100迈，车身会有抖动，这个要看内球笼的损坏程度。所以说这个主要就是绊轴的问题。说完了前悬架，咱们再说一说这个后悬架。后悬架一般咱们家用车的后悬架都是这种非独立的后悬架，这种扭力梁式的后悬架呢，基本是没有什么问题的，除了这根减震器减震器如果出现异响和前减震的异响差不多，那其他地方基本上是不会坏的。而且独立悬架这个后悬架的质量也是非常稳定的，不管什么车型，后独立悬架一般20万公里都是不会出现质量问题的，只要你不发生事故，不发生碰撞，原车的质量都非常好。朋友们，今天这个底盘异响的问题我就给大家讲到这里。如果我还有什么地方没有讲清楚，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好，谢谢大家观看，今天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再见。